陈讲师在讲的时阵，有真深的感受。我感觉咱莫经典看甲即讲几百年，我简单两句话吼。伊讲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道高一丈，魔在头上。你看伊咧办这官府来甲插对无？也去拍大老板对无？甲做来对无？千辛万苦甲做来拢对啦吼。对哦，甲这个经典讨转来生活中，大家想法有通无？对哦，这整理厝，厝苗尾开始甲我检举对无？吼，啊落来甲我罚钱对无？啊甲我补一路纸对，重点对哦，爱甲这间厝整理起来完完，对无？对啊，在买厝的时阵啊吼，买一间我妈妈真欢喜，买第二间伊真欢喜，买第三间讲好啊，无好买啦，伊惊伊落害。买第四间讲好啊好啊，买第五间讲好啊好啊好啊，迄个到尾甲即摆伊拢毋好好。意思讲，第一即个中间，包括在成立即个咱陈讲师在成立慈善会，其实主动真济。对一个物件袂受着主动，你看咱小朋友，拄开始讲啥，敢叫伊行路都行唔滑。这对伊来讲，这就上无爱好。但你成长了诶，咱会靠着偌大啊，迄毋是魔在一丈。本来道魔并存，并无道甲魔的存在。所以讲，咱毋好吼，咱毋好去甲误解迄意思。对啊，捌曾经和阮太太讨论，讲这个倚天到底有偌好？假使讲我即摆就用去，迄个所在咱家假设叫做泰国。对啊，即摆拍一张机票去泰国简单无？足简单诶。我甲阮太太问讲，甲开万外箍拍一张机票去啊，迄个所在叫做倚天，是人个所讲的极乐世界。有一座金山，搁一座金山庙，你要去？伊讲有啊，啊有嘛歹去。因为我感觉，咱人就是啊，知足放下，你需要啥物？当你知足放下，你搁需要啥物？咱要爱就是这个心啊，咱要想就是这个心。其实后下要讲就是讲。啊，既然遮是我讲的遮好啊，其实后嘛准备好啊，该行动，人家嘛爱放下。这对知见一切法，心中不染浊，用己骗一切处，亦不着一切处。我讲太太讲，我拢准备好，随时拢转来走。啊，我讲遮好啊，这就哪立天的啊？啊，要搁来嘛无要紧啊，因为我着欢喜做甘愿受啊。我讲无事的心是咱心态条件，搁甲讲倒转来。这篇你若是讲甲咱即摆活动有相共。咱陈讲师要做啥，陈老师要做啥，啊有当啊顶头嘛会甲主动啊，甲念一个啊，有当无拍100个大板，无这个严重啊吼，是嘛呢？有共，足共啊。所以讲，一即是一切，一切即是一嘛。自古至今拢共款，经典只不过不断的重演一件代志。这拢伫咱身躯边啊，后头所讲的这代志拢伫咱身躯边。甲几百年前敢有伫咱？重点，咱要安怎圆满起来？譬如讲，咱大家搭到这因缘伫咧道的，咱要互咱道安怎较好？是毋是大家斗相共？对无？啊，当然啦，可能用拍，可能用骂哦，啊，迄就是必要之过嘛。即中间一定爱经过。啊，袂惊，啊，当代志嘛免做。你看伊敢有讲互拍牌，讲啊，我着歹舞啊，无嘛，嘛是对哦。这就是。人上惊就是毋敢承担，修道上惊就是毋敢承担。目标定了是对。人讲其华乎上，方得其中啊；其华乎中，方得其下；其华乎下，方得不入流。你也要用咱的标准，讲啊，咱无安尼就好啊。哎呀，你嘛用啊，搁继续弄落去啊，对我嘛无意见啊。咱标准用定甲较低啦。有啊，定来流传一句口头禅：凡是人做得到的，我们都做得到了；我们做不到，就是努力不够了。咱若做袂到，就是努力不够。答案就这简单。无迄个白白讲是人别人拢做甲遮好着，别祖先拢做甲较好着，啊，咱就一定爱注定讲咱的命就是烂的。敢有迄个代志？毋是讲咱要甲人比拼，是啊，人用做好，人爱做一定爱做歹。人就拢爱考100分，人拢爱考注定考0分的，安尼叫做习惯，无迄个代志啦。后我是讲，这经典其实咱莫甲看较远啦，这拢伫咱的生活当中啦。重点吼，就是讲，伫做这个过程吼，爱欢喜做甘愿受啦，袂用讲心内讲哦，我安怎做，人讲老而苦面啦，对无？你哪做哪怨叹，安尼就有意义吗？这无意义啦。
我相信啦，迄管道毋是甲咱的，今日规台湾毋是甲咱甲这一管道的，别人问的我们一样，但为什么我们不能？要去找我们的问题，所以菩提本从心密啊，何须向外求？就是爱对人家去找。咱一定有输人不足人的所在。咱当然比人较歹，咱嘛爱比人较拍拼；咱地位较歹，咱比人较认真啊。是嘛？安尼才叫做对，对无？啊无你讲烂头烂论，安尼对地生菩提，对地生地位啊。所以后去看这经典，我感觉讲你讲这几百年前，我感觉这甲即摆一模一样。对啊，摕去整理是嘛同款啊。啊，我拄要做即件代志，敢是歹代志嘛？嘛无啊。啊嘛是有足济甲我干扰离离曲曲，你着爱化用你的地位去甲克服。讲一个歹呢，就是排除万难。啊，你敢道中伫进行对讲一个代志的时，是对的代志，敢无嘛共款百般的阻拦离离曲曲啊？你嘛共款爱依己事，一切即事伊啦。你甲当做你家己头路去甲经营，你甲当做你的婚姻去经营，你甲当做你的家庭去经营，哪有可能袂好？啊，大家拢讲啊，遐毋是我的代志啊，我啦，好啊，反正你安怎好就好啊。啊，反正我经营就好啊，对无？啊，我也免弄咩，免弄啥。啊，讲安尼过一天算一天，安尼就叫做修道哦，安尼就用生活佛吼，安尼生活太简单，规家路拢佛啦。啊，后尾要我来讲一个讲，啥物叫做修？这是我家己感觉当无一定是正确。咱讲修几世不几世，对无？譬如家己讲啦，譬如咱顶次人是日芳。啊，咱顶次人是日芳啊，哦，啊20天有飘去，我安是就收煞。哦，啊收了袂歹，甚至个人过来，可能是啥子啊？可能是鸟，哦啊，佫几个月佫飘去啊，安尼佫一世。哦，啊，咱即摆来讲，其实伫个芳来讲，咱算不错啊，因为咱用活几百年啊，对因来讲已经惊死啊，你知影？嘿啊，因为咱对因来讲一定是无可能。啊，但是咱还无因为安尼持续，啊，但是嘛爱持续嘛爱放下，就是爱持续佫爱放下，啊嘛爱佫精进，啊，这就是知见一切法，佫逐项拢爱有，毋是叫逐项拢爱有。啊，心中不然，你袂用放伫心内。像我虽然感觉我遮哪理天的啊，我无需要去理天。有一工生落要叫我理天，我毋免我遮做好，哪会就去理天？是吗呢？甚至我较希望讲无你甲我带去地下看卖，因为我感觉我这心内遮快乐，我去地下应该嘛足快乐的。就哪有一定爱去理天？别人无爱去的所在，我来行看卖嘛无要紧啊。反正我调整我的心态，我去地下内底，我嘛住伫地下内底理天，我嘛悠然快乐自在啊。安尼有无不可？啊，心态你也毋调整的，你心内袂听，你直接。痛苦，啊！甲伊请去理天，你嘛感觉我遮足无聊，你嘛是足痛苦，你嘛足艰苦。就问理天甲你有啥物异啦？凡事就是讲相由心生，境随心转。凡事一切境拢是你心生出来，天堂甲你生出来，地狱甲你生出来。你啊自己敢毋敢去管啊？啊，往往讲管人是地狱嘛，自己敢毋敢面打乱世？就问你去天堂敢就会快乐？甲家己管好，一定爱不断向内心。找咱家己自身的菩提。其实啦，也要讲道吼，迄个是无法度甲三宝修烦吼，像咱阿金遐甲电话师讲的啦。但是吼，咱毋通袂记，道的微妙吼，咱道德经内底讲，有一时间价格啊，有同出而异着。即内底讲啥？玄之又玄。咱毋好只讲咱迄个玄啦，内底迄个玄较重要。是安讲玄之又玄，内底迄个真主人才是你。啊，是眼灵观够啥好？是嘛？是里面那个选才是重要的，所以才需要说玄之又玄。啊，你讲执着迄个玄，啊，玄有啥？而且艰苦到要死，还是迄外玄，玄甲命关你啥物事啦？心态爱转，标准爱定。拄无事的时阵，心态爱想办法排除万难，但是心态爱定讲，事件爱过，遇事不留境。安尼的时阵。哪会艰苦？啊，要艰苦，后来要艰苦40多年，我辛苦40多年，我嘛无苦过，生有啥款？有啦，毋是无啦，但是过就袂苦。凡事就是讲你的心境爱调整，经典绝对无咱想遐困难。你若经过后来头拄安尼讲，这甲即摆有啥物差别？甲我整理厝无共款嘛？我买一间厝要去用过，啊，遐毋是拢顶升的嘛？毋是拢大人嘛？甲人相过啊，啊，个个毋是圆满。啊，这甲这毋是共款。要完成每一件代志，做每一件，囡仔想要读册啊，嘛是爱经过考试，直直考啊，啊，迄爱直直学，直直学啊，对无？啊，步步摸摸，1+1直，过来加减乘除，直直学去啊。啊，这也要叫做考爱试，逐项人拢免做，无考较济啦，拢咱家己咧考咱家己啦。
甲心态放下，不念做这些代志，其实无啥物可无可无，一切拢是你家己心生出来。天堂啥？六祖嘛讲啊，天堂实在眼前啊，对无？是安尼，若能依此做，就天堂实在眼前啊。六祖嘛是安尼讲啊，毋是由我讲啊。所以讲吼，你著是相信由我，你要相信六祖。六祖绝对袂骗。虽然我甲伊偏偏拢有钱人，嘿，但是袂互骗。啊，咱阿今遐吼，有法度看一个经典啊吼，看一句安尼，看一两礼拜吼，我大概知影应该甲关于法律主吼有真大关系。你看红记记你看，啊，关我主迄篇看吼，伫遐看我后来个才2年，我看伊无过现第2啊，嘛做认真了咧。啊，所以讲，莫甲经典看甲死啦，啊，生活吼，加一寡吼，安尼较有情趣啊，啊，莫甲咱经典看较差。其实咱人生充满了快乐，只要你能转变心态，其实咱人生就是遮快乐，这就是理天就是遮快乐。安尼以上啦，好。